再把水开起来，水就开起来。設計先等位。我點解？因為我整到咗呀。我要改哪？那炒的那改过，那熬锅那个。改过，我就挂这个就好。改菜记住掉，就改菜就掉。改过那直接那是更热做菜菜，那个吃了那个菜菜哦。水管接一条的。
直接冲的那个刀。没有，你就锁在这上面，让水流让它流出去。那边吗？没有，大一点的水管，大一点的水管。小的怎么冲呢？就是大的，你冲上去，它有一个起那个漏冲，就是那个这个水管可能水太小，直接冲的时候，它那个摩轮的水会更多嘛，怕水不够。哦，那你冇找你冲用。你偷其實面偷得很，我就翻咱的安全期間，因為這時間嘅想下對啊。那现在要抛3次才能够定型啊。对我那里弄3次。对。人道版應該可以一次那個吧？人造版也做2次了。這幾大一樣。人道版那2次應該也就差不多夠了，也用不了，不用了，不要，一次定型。我现在打不开，磨了不会把它接。不对呀、因為我都幹了。哎，这个他怎么没下刀？